走进门市，陈列架上民生用品应有尽有，而为了更贴近消费者的心，超商开始引进生鲜蔬果，把超商打造成为民众的生鲜大冰箱。加起来的话，以这种叶菜类的蔬菜来说是12种，对。那目前架上的话大概是8到9种，那还有一些就是。其他的配料的部分就是有什么蒜头啊、姜啊，就是能够直接在这边就是煮好的东西的一些叶菜类食物，跟一些比较这边的人比较会去买的那种家常菜的那个菜类，对，不错啊，很好啊，比较方便。就是人家有时候吃宵夜的时候可以买，可以吃。对于所引进的蔬菜，业者也非常的要求，除了经过精心挑选之外，还要符合现代人养生观念的需求。因为这一间厂商呢，他们在种的那个就是有机蔬菜的话，都不过土的，就是直接用海绵再加上水去耕种。对，那这样子的话，它可以保存的比较久，那二来也会比较干净。所以说，其实主打的蔬菜都是就是能够直接生吃的蔬菜，对。那其实基本上呢，因为它都是在室内栽种，所以说就不会有什么所谓的农药问题，对吧？基本上我们一家大小都在吃这边的菜。有机蔬菜还有蒜头、红萝卜、玉米笋等等的蔬菜，买回家不论是热炒或是煮成热热的锅物，都轻而易举。而超商多了生鲜蔬果商品，让民众购物选择更多元，也更多了便利性。东海新闻郑慧茹、林婉珍、陆野香采访报道。